精彩故事马上开始。柳如烟为了报复我，经常带不同的男人回家，而这样的夜晚，我总是会发出各种动静，要么剧烈的咳嗽一晚，要么隔几分钟又起来喝水，总是制造各种噪音，但这根本不会影响到他。主卧的门从来都是闭得紧紧的，他也是以为我是故意想制造这些噪音，希望他来看我一眼的吧？其实不是的，是我病入膏肓了。不过在他看来，我就是天生的骗子，心机万万。后来医院终于宣布我还有1个月的时间了，安排后事吧。那日他正依在床头抽烟，我拿了离婚协议给他，他嗤笑，各种招使完了，开始用离婚引起的我的关注了。他不愿离，他的白月光出国的那天他就说，既然我这么想跟他在一起，那他就成全我。不过他会让我明白，这辈子最后悔的事儿就是娶了她。确实我后悔了，但都来不及了。我把手上的另一份诊断单给他，离了吧，你也不想背上亡夫的称号吧？他接过，我只剩下1个月的诊断单，顿时手抖了，豁然起身，萧炎，你他妈，这就是你对抗我的手段。他慌了，他强制的拖我下楼，把我塞进了车，治好他，我命令你们治好他。他在心疼吗？可是这一切太晚了。晚上我独自吃了饭进了浴室，在浴室磨蹭了1个多小时，才裹着浴袍出来。刚才在浴缸里，我竟然昏睡过去了。镜子前，我系着浴袍，摸了摸尖尖的下巴，再瘦都不能看了。我从浴室出来，大门就拉开，柳如烟带着1个男生回来了，目光对上，男生吓到了，刘总，他是。柳如烟面色无波的环住了男生的腰，不用管他，去我房间。男生看了我一眼，听话的去了。大厅剩下我和柳如烟，空气就这么沉寂了一般。浴袍里，我的手紧紧攥着，你们就不能去外面吗？他靠着酒柜边唇边轻笑，外面你不就看不到了？恶心你的效果不大打折扣了。那一瞬，我的心脏仿佛疼得喘不过气来。随你。最后我只丢下这句，回了自己的卧室。主卧的声音传来，我捂住了耳朵，可那声音还是能传入耳朵里。我翻出了耳机戴上，终于可以隔绝掉那些靡靡之音。可这黑夜里进入细胞的疼却叫嚣了起来，我蜷缩成了一团。当一股腥味在喉间漫开，我一开唇，台灯下一抹鲜红时，我满头是汗的爬起来，栽进了浴室。那晚我不知道自己在浴室咬牙忍受了多久的疼，又听了多少靡靡之音，身上的疼才缓解了一些，才爬起来收拾浴室的血迹。这会儿主卧的声音停止，门开了，客厅传来动静，紧接着是啤酒罐打开的声音。浴室门被推了一下时，我正好开了水龙头洗手，里面有人。男生的声音，我没吱声，还真有人。男生悻悻道，柳如烟，我想洗一下，身上太腻了。没一会儿门口就依了1个人，随之门被梆梆敲了2声。你好了没？顾白要洗澡。我低头加速洗了手上的血迹，拉开门出来，从还依在门口的他边上走过。男生去了浴室，我才扭头看了他一眼，他身上的汗渍还没干，手上捏着啤酒罐，为什么呢？一定要让我这么难堪吗？主卧明明有浴室，他非要带他出来，他也就这么看着我，那目光是得意、满足、嗤笑。我侧开目光，接了1杯热水放到了茶几上，低头从抽屉里拿出各种药盒，然后倒出一颗颗药丸。他就依在屏风那，嗤笑的看着我。我摆好了药，静静的看了他一眼，他那是什么眼神呢？是觉得我又在无病呻吟，假装自己生了很严重的病，要他关注我吧？他那表情是，萧炎你就可禁言吧，我才不会上当。我笑了，拿起一颗颗药，端起水杯喂入嘴里，最后收拾好台面，从他身边走过回了屋。才查出血癌时，医生让家属来一趟，我给他打电话被他撂断。我提着药回来，确实动了心思，没放到卧室里，而是搁在客厅的抽屉里。只要他哪天打开抽屉，就能发现我得了绝症了。可半年过去了，他竟然一次也没发现。不说半年了，就是今天我当着他的面吃药，他也觉得我是在做戏。关了门，我突然就想笑了，不知道我死的那一天，他会不会有一点点后悔呢？她的丈夫就曾当着她的面吃下了抗血癌的药，可她却觉得是一场很精彩的戏，至少是一场没让她上当的戏。次日男生离开了，她也不在家，保姆做了饭就离开了。我浑浑噩噩地喝了2口粥，起身走到了落地窗边，这里洒下一大片温暖的阳光。我抬起指尖触上玻璃，似想摸到外面的光芒，可是摸不到的。大学时，我的目光落在柳如烟身上，而柳如烟的目光落在许哥身上。我和许哥曾参加过同组的校园活动，也是那时我发现，我和许哥根本是相反的2种性格。他不喜欢表达，自尊心却特别的强，经常因为一句话，他委屈的在一边掉眼泪。因为我喜欢柳如烟的缘故，很多人都觉得我故意欺负他。就那1年开始，我的名声变得超级不好，而柳如烟看我的眼神也变得冷漠。毕业那年，许哥选择了出国，莫须有的有很多人传言是我霸道的赶走了许哥，他临走前只是和我见了一面，告诉我他要走了，并且是他主动找的我。许哥出国的那天，柳如烟就找到了我，说我既然这么喜欢他，就去领证吧。我很茫然，那时的我还是太年轻，虽然觉得就此领证有些冒险，但还是觉得我足够爱他，也有能力让他爱上我。我跟着他去领了证，也从此打开了他羞辱我报复我的大门。我当时是真的傻，认为他找我去领证至少有一点是喜欢我的吧，没想到全都是报复。可我又做错了什么呢？我没有伤害许哥，我并没有赶他走，可无人信我。婚之初，我努力的想改变他看法，洗手做羹汤，家里的布置也全是根据他的喜好来布置的。他生气我也不会和他吵，他应酬得再晚回来，我都还没睡，会去把醒酒汤煮好端给他，又替他放好洗澡水，又学了一套按摩手法。他头疼时替他按摩，但这些也从未得到过他的任何一句好话。他的脸从来都是冷冰冰的，他也鲜少跟我亲近。为了引起他的关注，我有次切水果，故意切到了手指，红着眼睛拿给他看，老婆，我手流血了，手好疼。他却笑着撇开我的手指，故意切个口子，你真有手段。我发烧了，我跑去窝在他怀里，老婆，我头好烫，你摸摸。他推开我继续工作，生病了找医生，找我干嘛？更有一次，我被他朋友的藏獒咬了一口，他甚至没有来扶我一把，和他的朋友在一旁冷冷的看着我，瘸着腿自己跑去医院打了疫苗。那天我从山上走下来，走了好久好久，还下了大暴雨，全身
都湿了。走着走着，我不知道我脸上淌的到底是雨水还是泪水，最后无助的蹲下。也是从那之后，我对他也不再热情了。家里大部分的事我也不再亲力亲为了，请了做饭的阿姨，也无论他应酬到多晚，我不再等他了，主动从主卧搬了出来，睡在同一间房里。他也很霸道，总是占了大面积的床。我有时醒来，竟然是在地上睡着的。他的心是捂不热的，腿上的伤养好后，我沉寂了一段日子，向他提出了离婚。我想他应该会很畅快的答应，可没想到他竟然撕掉了我递去的协议。他嗤笑，这就受不了了，这才哪到哪呀？没几日，我在校友那听闻许哥在国外似乎出事了，但具体发生了什么还不清楚。接连几日柳如烟没回来，而我这日修剪着花草，突然开始冒鼻血，一滴一滴滴在花草上，我仰头也止不住这股汹涌，手上的钳子倏然落地。我想到了幼时流血不止而去世的妈妈，我赶去了医院。一系列的检查单下来，我呆坐在了椅子上，在医生办公室里，老医生推着镜框，一张一张的翻看着单子，神色如土一样凝重，最后只摆了摆头。我的诊断单上最后只写下了5个字：急性白血病。白血病还分急性和慢性吗？面对我麻木讷讷的提问，老医生重重叹了一口气，急性就只有3到1年的时间了，而慢性白血病有的可以活10年左右。竟是这样吗？我低头看着单子上的急性2字，手微微颤抖，单子被水渍浸湿，我还有很多事没做呀。罢了，有来生的话再去完成吧。我捏着单子回到家时，消失5日的柳如烟回来了，她坐在沙发上，我低头换鞋，被门口的一双皮鞋震了一下，再抬头，一个男生从他的卧室出来，坐到了他身边，两人充满了暧昧。他抬眸看过来，唇边挂着一丝兴味，他缩进男生的怀里，一起靠在了沙发上，只有我像石化了一样怔在原地。刚才医生让我通知家属，我明知电话不会被接听，还是试着拨了一下，果然响一声就被他挂断。原来他也根本不忙，只是忙着哄小白脸罢了。而这个小白脸侧脸挺像许哥的。我回过神来，低头继续换了鞋子，去了卧室，关上了门。那日柳如烟带着男生离开后，我把药放到了客厅的抽屉里，就想着他哪天看到了会是什么反应。不过他从未打开过那个抽屉，相反的，自从那日后，他就经常带男生回来，从一开始的带回来，到后面的直接在家里过夜，有时甚至连门都不关。他们的欢笑声、挑逗声清晰地传入我的耳朵里。我也知道许哥出什么事了，他在国外别骗婚了，失身失心，还被殴打，精神崩溃了。柳如烟带回来的男生和许哥都有相像的地方，他这是在为了许哥报复我。可1次2次后我也麻木了，主要是我自己都是靠数着天过日子，哪里还关心得了外界的事儿。即使是这个我曾爱到骨子里的女人，如今我好像也麻木不仁了。不过柳如烟老公这个名衔，我是一点也不想要了，我得想办法把这个头衔摘去。半年内带回来20个男生后，柳如烟消停了，她好像玩腻了，并且居家的日子也多了起来。不过我说的多，只是说周末的某个下午她可能在家，我的身体也竟然熬了6个月，不过也差不多了吧。我现在整个人就算是在家不动，什么也不做，也是病殃殃的。这日外面有阳光，我裹着厚厚的毛衣，把自己裹成了一个粽子，缩在沙发角，离自然光近一点。自从患病后，我身上时常都冒着虚汗，感到冷。他卧室的门倏然打开，人出来，他走了2步，倏然停在了客厅，看向了我。我感受到目光，看了一眼他，他站在那眼神里带着狐疑。这么热的天，你裹这么多做什么？他好像很久都没和我说过话。我恍惚了一瞬，因为冷啊，不然还因为什么？他眉头一拧，冷。我点点头。他那张360度无可挑剔的脸，这会儿却阴沉密布。他蛇身过来，在另外一张沙发坐下了，似乎是认真的打量起我来。难得，他应该很长很长的时间都没认真看过我一眼吧。我听阿姨说，你现在饭量特别小，1小半碗都吃不下去。我裹了裹披巾，看向他，你关心我？四目相对，他的神色依旧很凝重。可能是我这张又瘦又惨白是脸，实在是让人看着堪忧。不过我的身体是在他眼皮子底下越来越糟糕的，他却从来没怀疑过我是不是生了很严重的病。就在我有一点点期待时，他起身拿了车钥匙，病了就去医院。别以为不吃饭把自己搞成这副样子就惹人心疼了，有些人一辈子也不值得人心疼。期待再次破灭，我嗤笑了，走到玄关的他扭头，似乎被我这声嗤笑弄得不舒服。可我已经不再看他，扭头看向了外面的阳光。他似乎顿了半晌，但最后门砰的一声拉上了。那日之后，柳如烟不知道是在外面玩腻了，还是真的觉得有什么异常，他每晚上都按时回来吃饭了。我从饭桌离开，走路打偏时，他还伸手扶了我一把。他浅皱眉，你没去医院？我抬头，去了，早去了。随之又低头拉开了他的手，跟他拉开距离。次日的晚餐桌上，我正要放下筷子，他盛了一碗鱼汤放到了我跟前，喝了。我不解地看向他，见我不动，他难得放缓了语气，你晚饭就吃2勺怎么行？至少喝点汤补充点营养吧。我想了一下，端起来，忍着那股油腻喝进了肚子里。如果我没看错，我喝完，他紧绷的面色好像松了一些。夜色里，我坐在榻上裹着被子，留恋地看着漫天的星辰。我们住在山顶区，这里天色好，可以看到星星。有脚步声踏入阳台，半明半暗里亮起一点星火。我没看他，专注地看着夜空。他叫我萧炎，良久后我才回他，有事吗？他靠在了栏杆那指尖点点星火，怎么现在没事都不能叫你名字了？我侧头认认真真地看向了他，我只是觉得有那么多男人叫你叫我干什么呢？似乎我在看向他时，他眉头舒展了一些。我正在等着他的答案。他侧仰头也看了一眼星空，可我现在就想叫你的名字。他身上还穿着在公司的西装，一身雪白，修长的影子投入在一旁。我也收回了视线，看向了远方的黑暗，摇摇头轻声道，不要叫我，从来都不爱叫我。
何必现在叫我呢？他的目光再次落回我身上，这次是直直的、逼视的。你到底怎么了？我只摇头，没怎么。半晌后，他出声：你想离婚？我正要张口，他却背过了身。这点你想都不要想，这辈子我们就这样绑在一起吧。绑在一起，不是吗？我不会再有幸福，你也别想去寻找幸福，是吗？你明明可以去找许哥，你去找他，把他接回来，你就会幸福。冰凉的夜色里，我只听到他说：你以为都3年了，一切还能回到当初吗？什么都变了。突然，他再次转过身，视线锁住我。不是吗？你也变了，变得我都不认识了。即使是阳台没开灯，他的那双眼睛也仿佛点了火一样。我云淡风轻道：原来这么明显了，我这个样子是丑到你了吧？不过那你还来阳台做什么？如果是我，这个人丑的我看不下去，我会选择不看。以前的我还是挺在意外貌的，胖了一点会减肥，让身材保持到最好状态，脸上也经常瓶瓶罐罐的涂抹着。不过生病后，再好的护肤品也抵不住罢了。就这样吧。出奇的是，我说完他却怔了一瞬，是不可置信的表情。又是怎么了？不止你相貌，不止我的相貌，那指什么？他捻了一口没吸的烟。我困了，头重脚轻的往房里去。凉凉的夜色里，身后的人似乎重呼吸了一下。萧炎，接下来好好过吧。我猛然顿住，背脊僵了。什么意思呢？好好过什么？沉默后，我姑且理解为他的意思指我们好好过日子吧。如果真是这句话，我等了多少年呢？从结婚算起是3年，从喜欢上他的那一刻算起是7年。可我如今按照这个意思理解，也只能给他4个字：来不及了。说完，我便回了卧室。次日，阿姨叹了一口气说：阳台怎么这么多烟头？我瞥了一眼，地面上有雨，一半的烟灰，一半被风吹下的湿花瓣。我再从落地窗里看到自己瘦削的倒影，这一切竟透着说不出的凄凉。自那晚之后，柳如烟也再次恢复了她冷硬的性格，而那晚在阳台的对话，也像是夜间的一场雨被洗刷带走了。她再次恢复了早出晚归的行程，几天见不到人影也是正常的。不过没过多久，我的身子是越发的不行了，整日的昏睡，在床上忍受剧痛以及擦不完的鼻血。他晚上回来，我房间的灯几乎都熄了，有几次他似乎在这边的浴室洗澡，有脚步声在我房间门口驻足了一会儿，但最后都抬脚离去了。这日天气好，我也难得状态好些。我洗漱后换了毛衣去了医院，想确认一下自己还有多少日子了。依旧是那个老医生的叹气声，不过这次最浓重，就像是沉重的鼓声敲响。就剩下1个月了，安排后事吧。我捏着诊断单出来，走在空荡的走廊里，漫无目的，就像是已经游荡的孤魂。而不经意的抬眸，我停下脚，看向了对面走廊里鹤立鸡群的柳如烟以及他身边的一名男生。前面是医院的领导，正在为他带路。男生离他很近，正在和他说着什么。男生唇边一抹浅笑，快转角时他也注意到了对面的我，顿时停住了步伐，眼里升起一抹幽玄。领导和男生也停住看了过来，我看清了那名男生，从未见过，但还是和许哥有3分像。我们不知互相看了几秒，直到领导走近他，似乎在说刘总认识，我才转身从另外一个通道离开了医院。果然那晚在阳台的话，他的意思不是我们好好过，更不是要挽留我，也许只是他想逗弄一下我吧。幸好我说的是来不及了，也是拒绝的意思吧。我到家后1个小时，他回来了，我有些诧异，今天并不是周末，不过也挺好，我正好有话和他说。他在玄关处换鞋，我瞥了一眼桌上的离婚协议，这是我刚才在回来的路上去打印店打的，也是以前律师你的那份电子稿。他换了鞋过来，在客厅站了一会儿，瞧着沙发上的我，今天是个意外，不是你看到的那样。我抿唇，根本没听他说什么，而是发现协议上好像有点小问题。之前你的这套婚房归我，其他的关于他的公司财产，我1分不参与清算。这套婚房本来是他要全款买的，但我把我的存款也给了他，让他和在一起买才有意义。但关于他公司的部分，其实我较真也是可以分走一大笔的，但我当时就没想过要分他公司的，只希望离了之后有个住的地方。但现在这套婚房我不想要了，这里住过的男人太多，我死在这个房里也觉得晦气。我拿了笔划掉了把婚房归我的这一条，就剩下1个月了，我的存款还有6万，已经完全够了。等我抬头，他已经不在客厅了，主卧里飘出一股烟味。我拿了协议走了进去，果然他正疲惫地依在床头吞云吐雾。我皱眉，他好像是最近半年才学会的抽烟，并且还抽得很猛。我咳了一声，把他房间的纱帘拉开，他吸了烟，抬手开启了房内的空气置换，才看向我。怎么了？如果没看错，他这一刻看向我的眼神似乎平添了一分细腻。我就这么平静地看了他2秒，仿佛是在和这张让我接近1/3人生爱到疯魔的脸做告别了。告别完，我伸手，柳如烟，这个给你的，这次不要死了，我们好聚好散。他陡然变了脸，那张绝美的脸瞬间密布乌云。萧炎，我说了今天是个误会。我摇头，不重要的。为什么不重要？自那晚交谈之后，我没有和任何人纠扯不清。我低头打断他，柳如烟，我能理解为现在的你是想挽留我吗？他接过离婚协议甩在了一边。前段时间公司赶了个项目，我出差比较多，在家的时间比较少，但你放心，接下来我会尽量把时间留给家里。我抬头怔怔地看着他，他脸上的乌云似乎也消散了。他抬手来握我的手，萧炎，但在要抓住那一瞬，我一看了，必须要离的。柳如烟，我得绝症了，马上要死了。你说什么？我捡起了盖在地上的诊断单，他刚才夺离婚协议被扇在地上的，这个我的诊断单。我捡起递过去，他眉心跳了一下，接过，越看脸色越发白。我清楚地看到他的手抖了起来，紧接着是双腿颤抖了起来，最后他浑身都在发抖。不可能，你告诉我这是假的。
他眼眶红了，是你为了离婚特意捏造来骗我的，对不对？我目视着神色剧烈的他，不过我曾经从未想过他会有这样的一幕。他期盼地看向我，我轻轻笑了。你带那个男生也是去就诊的吧？我出现在那，你没问问医院我得了什么病吗？柳如烟，你真的从来没有关心过我。他骤然打断，别说了，我们能治好的，我一定要治好你。他又猛地起身，把我搂入了怀里。这一刻，我感觉到他身子在发颤，哭得我几乎喘不过气来。我从没见过柳如烟这副样子。他强制把我拉下楼，塞进车内。他开车时手分明在抖。中途他拨了一个电话，苏院长，给我组建一支治疗血癌的专家团队，我马上到医院。放下电话，他抬手似乎想摸一下我的脸庞，我往窗边缩了一下，只拢了拢围巾往车窗外看了去。最后他还是握住了我的手，我的手冰冰凉凉的，他似乎想用他温热的掌心温暖我身上的寒冰。我一定会治好你的，我淡淡道，除非奇迹出现。他手上明显一僵，我试图抽出手，他又紧紧握住。我再次看向他，他的眼神变得有几分犀利，讳莫如深地打量着我。我皱眉，他眼神里的锐光又无力的一点点散去，也松开了手，降下车窗，试图点烟，但最后又收了起来。绿灯亮，一脚油门把车开了出去。医院，所谓最好的专家，也是我看的那位老医生带头组建的专家团队。确实，我当时也是想活命的，挂的就是市里最好的血液科专家。我曾经看着老医生丰富的履历介绍以及创造的医学奇迹，也是抱着希望的。可最好的专家，并不代表他就能救得了每一个人。会议室外，我听到了会议室内柳如烟捏拳压在桌面上的声音。你的意思是，你们没有办法？刘总，你冷静，你先生一直是我接治的，但凡有办法，也不会走到这一步的。一开始就是你接手的，你不知道通知我吗？这种并不需要通知家属。柳如烟似乎强烈地压制着体内的阴火，我只听到老医生重重的叹气声。我根本不知道他是你老公，他也从未提及过。倒是我想起来了，他确诊的第一天，我是让他打电话通知家属的，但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柳小姐还是不知道他的病情。会议室突然死一般的沉寂，我坐在外面，只发现鼻血一滴一滴又掉了下来。我连忙打开纸巾擦拭，擦了鼻血，又拿纸巾擦额头的虚汗。我的额头一直是烧着的，只是有时是低烧，有时是高烧。如今我已经适应了这种低烧，在低烧里我能完成一些事，但高烧时我只能窝在床上，什么都做不了。会议室的门拉开，柳如烟率先出来，面色一股肃穆。不过在看到我时，她立即从肃穆转为细腻，过来搂住了我。不是让你在隔壁房间休息吗？怎么出来了？面对她亲昵揽住我的姿势，我全身升起一股恶寒，可身上软绵绵的，也懒得推开她。我想去洗手间，走到这身体疼起来了，就顺势坐下了。房间里不是有洗手间？她一把拽着往隔壁病房去，刚把我放到洗手间，医护人员就端了托盘进来。她突然一个横眼扫了过去，不是服务最周到的超级病房吗？怎么没人24小时守着照顾？女护士吓了一哆嗦，对不起刘总，我瞥了一眼柳如烟，跟她没关系。刚才护士接了一个家里打来的电话，才匆匆离开的。我的手按上卫生间的门，看向柳如烟，你也出去吧。她瞧了一眼我，似乎还不放心，一个人能行吗？就这么一句简单的关心，却令人五味陈杂。呵呵，曾经我有多少次求助过她呢？她都觉得我无病呻吟，是为了博取她的注视。如今她竟面上生着担忧，主动的关心着，实属难得。我平静道，当然可以。她点头退出，我关上门，磨砂玻璃门映着她的长长的影子，我就在门口，随时叫我。我虚弱的靠着墙，闭了一瞬眼。我每天被推去做各种各样的检查，不过每次柳如烟听着医生的汇报，她的脸都快要揪起来了，火机都在她手机捏爆了一次。她说是医生不行，自己又找了海外的专家来到了市里，联合出治疗方案。但海外专家团队跟了病况2天，也从信心满满到看着报告摇头。我躺在病床上，时常如跟泡在水里一样，一天换几套病服也不管用。发烧时是热汗，身上的疼发作时冒冷汗，我也根本不敢去照镜子了，光摸着都觉得身上的骨头硌人。我的病房位置是极好的，一天打5位数，一排光明的窗外冒出一棵玉兰花树，充满了生命力。满满消毒水的白色病床上，我喜欢侧着睡，看那冒着粉红的玉兰花骨朵。柳如烟进来，看什么呢？她的语气越发的温柔，甚至跟她高冷的形象不符。我并没有回答她，或者说关于她说的话我早已不爱作答。她倒是完全跟变了一个人一样，当看着我可以回答任何一个医生、任何一位护士的话，唯独忽视她的言语。她的眼神里闪过沉沉的落寞。她兀自过去打开了窗户，让我看得更真切。是看这朵玉兰吗？我抿着唇，她抬手触上那朵玉兰，我惊呼别摘。她收了手，我不是要摘它，只是挥走上面的虫子。她走过来，在旁边的椅子坐下。你还是这么喜欢花草，跟大学时一样。我瞟了一眼她，有些不明所以。大学，她有认真关注我吗？她瞥了一眼窗外，收回视线来，自顾自地说着，德兴楼下种了很多玉兰，每逢花开季节，总有人忍不住去摘下2朵，而你也喜欢，不过却从不摘，只会捡2片吹落的花瓣做成书架。萧炎，你知道吗？我有时觉得你就像是这雪白的玉兰花一样。我皱眉，我不理解他为什么会说这些话，又怎么会从他的口中说出来？他又什么时候关注我？在医院守了几日，他的脸庞也跟着憔悴了几分。可这曾经在让我疯狂的人，此刻我心无波澜，甚至是厌恶，想远离。我闭眼，索性不想再看有他入镜的风景。没一会儿，他抬手轻轻抚了一下我额头上的碎发。对不起，我知道你
你恨我，但我只想陪在你的身边。这辈子我实在欠你太多了，下辈子还你好吗？被单下，我的手蓦然缩紧，有唇轻轻压下来，落在我的额头上。风吹进来，他转身去关了窗户，回来又落座了。我昏昏沉沉睡去。这日我脑子浑浊成一片，脚步声通急，似乎涌进来许多人，屋内的空气都变稀薄了。无关人员，立刻出去。我虚虚睁开眼，有仪器推进来，入目的被单绽开朵朵鲜红的血花，我的唇角也湿漉漉的、黏黏的，我蜷缩成一团。我依稀看见医生解开一根粗长的针管。老公，柳如烟躬身在窗前，双眸通红，布满了可怖的红血丝。她从我嘴角擦拭去一片猩红，紧紧地拥住我，有热泪滴落在我的脸庞上。刘小姐，请你快出去，我们必须立刻实施抢救病人。老公，我被一点一点松开，一定要救他，一定要！柳如烟转身，像是蹒跚勾腰的老人，一步一步出去。房内只剩下一屋雪白的医生。主治医生接过粗长的针头，开始上麻醉。我的衣服被撩起来，肌肤上一凉，随之是蚀骨的疼。我身子止不住的蜷缩得更紧。我浑浑噩噩道：不要治了，不要，别治了，麻痛过去。我的眼前一片黑，一个很长很长的梦后，我再次感觉被刀刺入肉里，一点一点的拧着。我发出痛苦沉闷的呻吟。老公，额头被温柔的东西擦拭了一瞬，松软的手也被人紧紧包住。我虚虚睁开眼皮，看向面前的人，我动了动干涩的唇。老公，他嗓音沙哑的唤着。我使了一点力握住他一根手指头，动着干涩的唇摇头。柳如烟，我不要治了，不要治了。他的手霎时僵住，他轻轻拨开我额前湿漉漉的发丝。太疼了，对不对？我去找医生，让他们用最好的止疼药。我摇摇头，没用的，没有那种药。他颓然坐下，一会儿又拿了旁边的杯子，用棉签蘸湿了水，轻轻地擦拭在我的唇瓣上。他默默地做着这一切，也不再说话。他的动作甚至比任何一个护士都要轻。我皱着眉头，怔怔地看着外面的天空，我的眉头舒展不开了。体内的疼从来没有停止叫嚣过，只分剧疼和疼稍微轻一点。我不怀疑，如果有一颗吃了马上可以停止疼，即使离开这个世界，我也会毫不犹豫立即咽下。原来那颗茁壮的玉兰花骨朵已经开始枯萎了。前几日阴雨绵绵，花骨朵的花瓣开始腐烂了，就像是在预示着什么一样。我冰凉的笑了。柳如烟拉起我的手，擦干了掌心的汗，轻轻地吻了一下手背。我震开，藏入了被单里。夜间我醒来，脚步声进来，柳如烟过来替我掖了掖被子。才凌晨2点钟，再睡会儿好吗？她身上有浓重的烟味，身上的外套也不知去哪了，只剩下皱皱巴巴的白色衬衫。走开一点好吗？烟味很难闻。我并未看她，只顺势盯着天花板。她顿时退后，抱歉，我去洗个澡。伸来的手也收回。她从柜子里拿了衣物进了浴室，哗哗的水声响起。我一动不动地躺着，不是不想动，而是没力气。我偏眸看了一眼旁边一排的瓶瓶罐罐，全是进口的药。昏睡时听护士谈起，我一天的治疗费高达30万，全是从国外空运回来的药。他们的嘴里从没见过这么好的妻子，亲自陪护，又是国内外最好的专家团队，面对巨额医药费也眼睛都不眨一下。我扯唇笑了，为什么呢？柳如烟这时为什么会拼命想挽回我的生命？是我死后没人供她羞辱了，失去了一大乐趣了吧？浴室水声停，我闭眼，云松的沐浴味晕染在了我的床周，那清爽的味道在鼻尖越来越近，随之是嘶哑到极致的嗓音：我不臭了，你多看看我好吗？他的嗓子里似乎有浓烈的悲怆，手也紧紧环在我的腰间。次日我早早的疼醒了，盯着窗外飘落的花瓣，床边一动，柳如烟支起了身子来。老公，你醒了。他眼边的黑眼圈越发的浓重。刘总，门口有人轻轻扣了扣门，随之他的秘书进来示意他过去一下。刘总，今天约了和鸿生的老总吃饭。柳如烟只冷冷道：推了，今天会谈到1号地皮的相关事宜，不能推。房间转角那柳如烟压低声冒火：我只问你，赚的钱能治好我老公吗？是，按照刘总的意思办。那今天的季度会让副总组织。行。柳如烟回来，秘书收拾了柜子里柳如烟换下的衣物，全文一更后快速离开了。没一会儿医生又进来，挂了一袋子药输入我体内的液体。柳如烟盯着我肿得跟馒头一样的手背，垂着的眸子里流露的是满满的心疼。她抬眸才发现我也在看她，面上浮现出一抹温柔的惊喜，轻轻握住我没输液的那只手。老公，其他人都出去了，我也该办我人生中最后的一件事了。柳如烟，那份离婚协议呢？她顿时僵住。老公，你是饿了吧？想吃什么？我吩咐刘一做。我苦涩的笑，你看我这个样子吃得下去吗？柳如烟，该完成我最后的心愿了。她僵在那，身上笼罩着一层死亡般的阴影。隔了一会儿，她才屈腰揉着我的食指腹，像是哄着我一样，不离好不好？这辈子我就只有你一个老公。我笑了，一滴泪无助的从眼角滑落，轻轻道：柳如烟，你是想让我带着遗憾走吗？不要哭，那你把协议拿来签字，我就不哭了。她合着我的眼泪，落座后掩住了自己的面。我没有什么呢？那次在医院碰到的男生吗？是我误会了。柳如烟，我要离婚不是因为这个的。她摇头，不是，从来都没有，我没有出轨，我没有养任何一个男人，我只有你。我弱弱的眼眸撑大了一分。她在说什么？我怎么听不懂？她移开手，猩红的眼眶血丝不得要滴血。他们只是陪我演了一场戏，我没有让他们碰我过，全都是假的。他们只是拿钱故意跟我演戏。我愣然呆滞。萧炎，不要离婚好不好？我爱上你了，早就爱上你了，可我是个反应迟钝的混蛋，不肯承认自己的心思，一直在伤害你。我骨子里就是自私至极，明明动了心却不肯主动服软。当我却发现你开始疏离我了，让我有巨大的危机感。当你提及要离婚时，我更是无法接受。我不愿意离，我还想和你过一辈子，可你根本不想理我了。我很傻，我为了引起你的注意，开始故意带男生刺激你，我希望你吃醋，可你只是越发的冷淡。我每次明明
明想关心你，可总是以高高在上的态度在俯视你，说的话也特别的冷，特别伤人。我总觉得是你最开始追求我的，我怎么可能在感情里还处成了劣势呢？我要你主动好好和我说话，我一直在熬，在等待，等来的是你彻底的冰冷。我慌了，冥冥之中感觉都快来不及挽回你了。那日我主动到阳台，最后说出了好好过吧。我紧张的期待着你说好，我想你答应了，我一定要带你去医院。你变得好瘦，脸色好白，我好担心你，可你依旧拒绝了我。我茫然了，萧炎，不要丢下我好不好？什么？他的双肩止不住的颤抖，面色惨白如我。该死的是我，我做了那么多伤害你的事儿，应该病入膏肓的是我，为什么老天却选择了你？扑通一声，柳如烟在床边垂丧的跪下了。我现在跪下给你道歉，只求你不要坚持离婚，好吗？让我好好照顾你，让我永远是萧炎的妻子。这一刻，他骨子里的高傲荡然无存，就像一个犯错的小女孩，低下了她高傲的头颅，祈求再给一次机会。可我只抿了一下唇，一个字一个字道：柳如烟，太晚，太晚了。随即用身上唯有的力气扯掉了正在输液的管子，真的很晚了，晚到我都不感兴趣了。柳如烟，祝你前程光明，我萧炎就不奉陪了。你能处心积虑做尽一切，打着爱上我的名义伤害我，你不明白，这不是爱，这是你觉得还没伤害够我呢。我是你生活里最瞧不起眼的一条小狗，因为这只小狗天天冲你摇尾巴，你偶尔施舍点肉，可你从骨子里瞧不起它，你觉得它脏兮兮的，没有其他小狗可爱，所以不高兴时踢它一脚，甚至连吃的都不给。当这条小狗终于承受不住你的伤害，独自离开时，并且受了严重的伤，奄奄一息时，你再次见到了它，勾起了你一点可怜的保护欲，你想救活它，可一旦它活了，你只会继续伤害它，厌恶它。走出医院，我贪婪地呼吸了一口没有消毒水气味的空气，天气不错，但我还是低头系紧了毛衣上的扣子，小心一点。有人急着从我身边走过，身边的人长臂一伸揽住了我，我扭头，晨曦的日光照在我们身上，眸光侧身卸下，我们对视了一瞬，他搂住我腰的手一寸一寸收紧，仿佛要揽住什么一样。我低眸，车子来了吧，该上车了。我挣开了他的手去拉车门，他按住了后座的车门，坐副驾，随即替我拉开了车门。我没争执，坐上后他弯腰替我系了安全带，系好后，他撑着车门，却朝着日光的地方僵硬地站了一会儿。我抬眸，看到他紧绷的下颌线，刘总。他回身关了车门，绕到了驾驶室。你去公司，我自己开车。秘书离去，他坐上来。已经过了早高峰时间，车流并不多，他却一直压着车速，能精准地停在每一个红绿灯路口。我整理了一下衣摆，柳如烟，我很累，开快点吧。民政局门口，我抱着证件下车，瞥了一眼门口的大字，沉着气一步一步走上台阶。没想到领证那日，踏上这台阶的步伐，我也是快速的一步一步。今天离婚这日，我也是出奇的加快上台阶的步伐，那也是我生命里最后的一道力气了。我上来扭头，发现他还站在下面。领证出来的小伙子忍不住打量他，直呼好漂亮，被他的妻子快速拉走。他低手踏上台阶，大厅里并没有多少人。小姐，需要帮忙吗？大厅的工作人员微笑的看他，他没理会，走过沉默的站在机器那，领了号回来，在我身边坐下。我检查着证件，他的手倏然握上我的胳膊。萧炎，我沉默侧眸看他，他的眸子疲惫的闭着。我爱你，他的3个字在微微吵闹的大厅响起，我身上还能运转的神经在那一刻绷住。他一直维持着那个姿势，闭眸握着我的手腕，直到机器叫到了我们的号。柳如烟，该我们了。我提醒他的手加了一分力道，仿佛在用最后的力气扣紧什么。柳如烟，松手吧，工作人员正等着我们。工作人员过来小声提示，先生、女士，你们是3号吗？我点头。柳如烟睁眸起身，我跟着他一起坐到了工作台前。2位是自愿离婚吗？从民政局出来，我迎着日光人也松懈了，揣好小本正要离去，身后的人揽住了我。去哪？我送你。我已经办理了出院手续，当然不是痊愈了办理的，而是没必要再治了。我正要摇头，他的眸光微微泛红。萧炎，我就送你一程，不要再拒绝我了。可我也不知道我要去哪。他指道，你想在哪里下就在哪里下。那行吧。车子开离民政局大门，汇入车流队伍中，我们没有说话。我扭头看着窗外的路景，大约是半小时后，车子开过开满玉兰花的公园，我喊了停，车子停稳，我解开安全带，我到了，你走吧。我下车向那片花林走去，身后的呼唤声也在微风里渐渐远去。休息的长椅下，我蹲下摸了摸那只蜷缩成一团、腿上满是血的流浪狗，我找到它的伤口，扯下腰带缠上，又拿出在园口买的一根火腿肠，剥开喂给它，它小口小口的吃着。它吃饱后，脑袋在我脚边蹭了蹭，我抱着瘦瘦小小的它在长椅坐下，阳光洒在我们身上，给了被这世间遗弃的我们温暖。时光静静淌逝，一口新愁倏然从我喉腔里涌出。小狗呜咽的叫着，我摸了摸它，再见了，小狗。手落下，我的身子也倒了下去。番外，柳如烟视角，玉兰花林下，我走过去，轻轻抱住萧炎，我弟老公。不过他已经不再承认他是我老公了，他就像是睡着了一样，那么安静，唇瓣轻轻合着，我的吻轻轻落下，伴随着的还有我的热泪。他是那么的固执，喜欢我时是那么的勇敢，不再爱我时又是那么的决绝，拔掉一切也要跟我离婚。校园初见时，他笑靥如花。柳如烟，我叫萧炎，外语系的。第2次见面，他在食堂里堵住了我。柳如烟，你报了什么选修啊？第3次选修课上，他坐在了我旁边。柳同学，好巧呢，我们竟然选了同样的课。后来我参加的学生会，他也报名了。我在学生会忙时，他会打了饭放在我的桌上。听说我胃不舒服时，他买了药塞给我室友带回寝室给我。我拿了奖，他会特意跑来给我竖大拇指。太厉害了，柳同学。还有很多很多，他总是高高兴兴的在我身边打转。大家都说柳如烟不要不知好歹，萧炎你不要，姐们可追了呀。可人总是近在眼前。
钱的不会珍惜。大学4年里，我从没担心过萧炎会被别人追走，即使是我和许哥走近的1年，他已经从我生活圈子里主动退了出去，我也不担心他会喜欢上别人。日色西沉，陈文走了过来，刘总节哀。我抱着他一动不动，夕阳的最后一缕余晖也消失在江面上。我埋头，陈文，我没有老公了，我亲手弄丢了我最爱的人，我控制不住抖动的双肩，我只想能有奇迹出现，睡在我怀里的人可以醒来，把我余生的岁月分给他一半，我们一起共度余生。一个阴雨绵绵的雨天，萧炎的悼念宴开始了，我在政商圈的朋友都来了，花有条有理的放下，我站在边上麻木的看着。大学的同学出现时，他们凝重的看着我，我知道那眼神里有责备。萧炎那么好的一个小伙子，跟我结婚3年，却失去了生命，我就是十恶不赦的罪人，棺椁入土，葬在了一片视野很好的私人墓地里。我在他的墓旁边摘了一棵玉兰花树，明年这棵树就可以开出玉兰花，只要风一吹，这些玉兰花就会随风起舞陪着他。一个平淡的午后，我捏着手机看向外面的志阳，最后还是拨了出去。如烟，是你吗？我们无亲无故，还是叫我柳如烟。许哥小心翼翼道，怎么了？3年了，怎么会突然给我打电话？我目色沉静地看向对面，这通电话，我只是想向你求证一件事，请你如实告诉我。什么？不自觉的我的拳头攥得越发的紧。你上飞机时突然打电话告诉我是萧炎骂了你，说你配不上我，你才下定决心要离开的，是真的？你怎么会突然问起这件事？告诉我实话，他是不是间接逼你走的？我得工作了，我压抑不住的愤怒。许哥，萧炎死了。什么？他死了？你不用装，你就在同学圈里，你会不知道他死了？看来你的演技是真的不错。我不禁溢出一丝冷笑，我没有，你别这样说。你还没回答我的问题。我耐心耗尽，我数3个数，如果你不回答，我就默认你当时撒了谎。3、2。对面一直缄默，我闭了一瞬眸子，果不其然，萧炎根本没有撵走他，他嗓音剧烈的发颤。我错了，我当时肯定是要出国继续深造的，我只是讨厌他，我不希望你们幸福的在一起。对不起，我不该撒谎，你知道的，我也遭了报应。我在国外被骗婚，被殴打。如烟，原谅我好吗？手机扔入了鱼缸里，沉入了海底，胸口顿时疼得要炸裂般，我真的罪该万死。那只流浪狗我带回了家，让陈文带它去驱了虫，治疗了伤腿，又抱回来养在了家里。自此，我每日回来就只有这只狗陪我吃饭，陪我处理公务，更陪我承受空闲时的孤独。我搬去了客卧睡，那个房间里全是它的生活用品，有它生活过的气息。我用它的沐浴露洗澡，用它的牙膏，用完了也买同样的牌子。明明有看似有规律的生活，我却总觉得自己时常压抑的喘不过气来，那是一种无声的压抑，无声的痛苦，就像是活着的是一个躯壳，内里的心早已被摘走了。陈文有些担心我的状况，小心翼翼的开口，刘总，3院有位刚从国外回来的心理学博士，要不要去坐坐？我合上文件，他识趣的出去，只是走到门口我叫住他，挂个号吧。他一喜，心理学博士，呵呵，我只是给他提了一个简单的要求，催眠我的脑子，让我去见见我老公，他竟然办不到。我又说，能不能让我每天晚上做梦可以梦到我老婆？他也摇头。我顿时出来，又这么撑了1年，我的内心已经疲乏到看什么都没感了。每天除了工作，我找不到任何生活中的乐趣。童年那只抱回来的流浪狗还是病死了，每日精心调配的狗粮还配了一个兽医，他都撑不下去，跟萧炎一样，永远睡在了小窝里。好，走吧，都走了，让我一个人在这世上蹉跎岁月。中秋节前的一场应酬，应酬完和合作方作别，我出来，刘总，外套落了，稍等，我返回去拿。我并未等他，打开车门把车开走了。没一会儿，手机就飞速震动了起来，是陈文的。是的，我喝了酒，还不是一点，可我迫不及待想回家做梦，见我的老公了。车子开到了哪我不知，只依稀知道油门我踩得很重，直到前方一个大石墩出现，砰的一声，我失去了知觉。不过最后残存的一丝意识里，我终于见到我老公了。